往上城走，上城的铁桥啊，哈。 过桥，直接回到刚刚进来大屯瀑布的入口处。刚刚我们从这里进去，这里。
这里进去是第二层，啊，可以看到总共有三层，啊，上面这是最高层的铁桥，这是第二层。那刚刚我们又从这边下去，那个是最后一层，啊，最后层那里有跳石，啊，那我们往这边回走，啊，这边回走回去，回走就是有年代感的这个凉亭，上面长满了草。